此轮福建疫情以来，各界民众积极参与抗疫。位于福建泉州浮桥街道的经济沙茶面的老板蔡代兵，近十天来每天为周边奋战在抗疫一线的工作人员、医护人员、志愿者免费派送配料丰富的沙茶面。近日记者走进经济沙茶面，见到了蔡代兵。疫情的初期我们就停下来全面支持一线的医务人员，就每天煮沙茶面给他们。这段时间平均每天都是送100份左右的龙虾套餐。这些医护人员为我们挡在抗疫的前线，那我们作为普通市民呢，我们也要尽一份我们力所能及的事情来支持一下他们。这些天来，蔡代兵送的沙茶面都是店里的招牌龙虾沙茶面，龙虾、鲍鱼等新鲜食材应有尽有。今天有鸡腿、肉丸、香肠，还有醋肉豆腐泡啊，加了5-6种料。因为前几天他们强烈要求不要再加龙虾了，所以今天145份啊，我们就没有用龙虾，就用常规的。蔡代兵认为自己家面馆的火爆生意离不开周边市民的支持和认可，所以定期回馈社会是一件理所应当的事儿。我觉得我们是这个社会的一份子嘛，我们应该多多传递这个正能量，让更多的人来参与进来，让大家都感觉到这个社会是一个有正能量的社会。蔡代兵表示，只要周边还有需要，他依然会继续支援前线的抗疫人员。